冷宫中传来呼救之声，林云彻急忙赶来相助。原来如意的房内竟然出现了数条毒蛇，索心正在用木棍拼命阻拦，林云彻用脚将毒蛇赶走。此时如意已经受伤，林云彻看出蛇有剧毒，一定要将毒血吸出。此时情况紧急，已顾不得男女大防。林云彻为如意将毒液吸出，并嘱咐他吃下解毒的药丸，如意十分感激。林云彻巡查一圈后，发现如意房中的瓦片已被人揭开，蛇想必是有人故意放入他房内。如意主仆诊治，发现如意吃了自己配的药之后却毫无起色。这时索心前来送饭，姜太医发现这些饭菜都呈大湿大寒，吃了会加重风湿，这一定是有人要毒害他们二人。如意决定按兵不动，静待时机。贵妃得知如意是被凌云彻所救，派人前来教训凌云彻，前来的侍卫还自称自己的主子，上并不是很喜欢他。如意的阿玛亲自领人修建河堤，却失足落水，被潮水卷走，已经过世了。的家人还命李煜亲自送去银票。皇后看见皇上还是十分重视如意，心中的恨意又增加了一分。如意得到了海兰消息，称他的阿玛已经过世，如意听到了十分悲痛，连忙到冷宫门口呼喊凌云彻。如意让凌云彻带他去府中看一看，如意内心十分焦急，他不相信自己的阿玛就这样走了。可凌云彻带来的仍是令人伤心的消息，如意认为是自己进了冷宫才让父亲受巡查河堤这样的苦，如果没有自己，阿玛也不会死。如意在梦中梦到了姑母。你这是惊醒后，如意决定要想办法出去。原来给如意送来消息的不是海兰，而是假借海贵人之名的皇后。皇后命人给如意